新龙唱起了泰文版的失恋阵线联盟，奶不停的口音笑翻全场。1月6号超级夜总会前进屏东高树乡，邀请了金曲歌王翁立友、林良欢以及新龙同台献唱，即兴还来了一段模仿。在哪里，在哪里见过你？来阿哥啦，梦里梦里这边有你。最后翁立友现场教学大跳今年最夯的抖肩舞。1月6号当天收视名列有线无线全国第一，这是国内唯一的行动舞台，各地走透透，结合了当地的特色，把歌唱综艺从摄影棚拉到了人群当中，还开放乡亲现场点唱。超级夜总会的超级卡司重现了当年歌厅秀的风光时代，而从收视也不难看出节目深受观众的喜爱。三立新闻唐一成、谢碧莲台北报道。